683天2晚老年团花钱比赛正式开始，1号家庭上刷卡机。一个大妈被工作人员压着，不情愿地掏出卡，店员一边抢过她的卡，一边嚣张地说：“和田玉的床垫收您6800啊！把话撂这儿。”你们报了我的团就别想白嫖，在这儿你花钱就是上帝，不花钱就是狗屁。满脸横肉的导游刘大刀一边拿着扩音喇叭狂吼，一边让人把大厅的防盗卷帘门死死锁住。一人最少1张床垫，不买，今天谁也别想走出这扇门。我叫李建国，教了一辈子书，报了这个夕阳红旅行团，没想到竟被拉进了贼窝。旁边一个戴草帽的大爷吓坏了，哆哆嗦嗦的往门口缩：“导游，我不买床垫，我就想自己随便逛一逛。”没事，大爷，您随便逛，我们在后面贴身跟着您。看着大爷被像犯人一样押回去，我这暴脾气彻底压不住了。你这是明目张胆的抢劫，是非法拘禁，马上把门打开。你以为这是你家后院呢？因为你一个人不交钱，大家都要跟着受罚。不要耽搁一整车人的时间。他这一句话极其歹毒的，直接把我和全团的老人对立了起来。就在这时，旁边一个患有前列腺炎的大爷实在憋不住了，双腿打着唱苦苦哀求：“导游，我真没钱买3万的床垫，我尿急，求求你开开门吧，我要憋不住了。想上厕所？行啊，先刷卡。”没钱你就直接尿裤裆里！看着跪在地上的大爷，我心里的怒火彻底压不住了。畜生！我冲上去，一把推开刘大刀，大吼着要报警。刘大刀眼神一狠，狠狠推了我一把。我一个70岁的老头，重重的撞在身后的玻璃柜台上。而接下来发生的事，却让我感到了真正的窒息。让我感到真正窒息的是这群老人的反应。人性在恐惧面前脆弱的令人作呕。因为刘大刀刚才那句“谁敢闹事，今天全团断水断粮”，老人们竟然把矛头全都对准了我。一个烫着卷发的大妈冲过来：“老头，你逞什么能啊？你自己想死，别拉着我们全团人垫背啊！”就是啊，惹怒了导游，我们连饭都吃不上，不就是几万块钱嘛，就当破财消灾了。一声声指责像刀子一样扎进我的心里。刘大刀看着被千夫所指的我，发出狂笑。他走过来，一把扯过我随身带的帆布袋，哗啦一声把里面的东西全倒在地上。我倒要看看你这穷鬼包里藏了多少棺材本儿。包里只有几件旧衣服和一个掉皮的日记本。就在这时，日记本里忽然飘出了一张泛黄的旧照片。那是我30年前在这片大山深处支教时拍的。照片上我穿着破旧的的确良衬衫，身边围着一群连鞋都穿不起的山里娃娃。当年为了给那个叫阿强的娃娃凑去现场考试的路费，我瞒着所有人在黑诊所里抽了2次血。这张照片是我这辈子最干净最骄傲的念想。刘大刀捡起照片看了一眼，哎呦喂，我当是什么硬骨头呢？原来是个山沟沟里支过教的教书匠啊！怎么，你以为教过几个下贱的泥腿子，在我这儿就有面子了？他当着我的面双手捏住那张照片的边缘。不要，你还给我！撕啦！刘大刀毫不留情的将照片撕成了粉碎。去你妈的为人师表！在这儿没钱你连条狗都不如！刘大刀一把薅住我的头发，拿出一张早就准备好的空白网贷合同。老东西，刚才你砸坏了柜台玻璃，加上买床垫的钱，一共8万。今天不签字，老子扒了你的皮！我死死咬着牙，停止了挣扎。好，我签。听到我终于服软，刘大刀得意忘形的大笑起来。什么狗屁清高老教师，打2顿还不是得乖乖当孙子？周围的那些老人们看到我妥协，也纷纷松了一口气，早点认怂不就好了，非要自讨苦吃。我慢慢从地上爬起来，声音出奇的平静。合同我签，但我没带银行卡，你把我的手机给我，我让人把钱直接给你送过来。行啊，
老子倒要看看你个穷鬼能叫来什么大人物。我没有理会他的狂吠，弯腰捡起手机。这30年来，我从来没主动联系过当年那个叫阿强的孩子，因为不想用温情去道德绑架他。但今天我知道，王家村的这颗毒瘤必须被连根拔起。电话接通的一瞬间，我只说了一句话：阿强，我是李老师，我在你王家村的聚宝局被人扣下了。电话那头瞬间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李老师，您在哪儿？谁他妈吃了雄心豹子胆敢扣您？您站在原地别动，谁敢碰您一根头发，我屠了他全家！刘大刀愣了一下，随后爆发出一阵更加肆无忌惮的狂笑。哎呦喂，还屠我全家？你以为随便嚎2嗓子就能唬住我？我告诉你，在王家村，你是条龙来了都得给我盘的。所有人都以为我是在虚张声势，可他们根本不知道，就在这个电话挂断的30秒后，距离这里几10公里外的王家村首富庄园里，那个身价100亿、跺一跺脚整个西南都要地震的大佬阿强彻底发狂了。刘大刀继续嘲讽：还阿强，在这王家村叫强的除了修自行车的就是扫大街的，你叫的是哪个啊？刚才骂我的那个卷发大妈，此时为了讨好刘大刀，竟然走过来狠狠啐了我一口。李建国，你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为了不交钱，这种下三滥的骗术你都使得出来，你把咱们全车人的命都豁出去了，你心怎么这么毒啊？老人们纷纷附和，为了活命，他们开始主动帮刘大刀对我施压。老李，你就把字签了吧，别再连累我们了。刘大刀见状，笑得更毒了，他一把抓起我的手，直接按在印泥上，就要往那份8万块的网贷合同上戳。就在我的手指离纸面不到1厘米时，大厅外面突然传来了一阵极其沉重的引擎声，那是一阵只有大排量越野车在山路狂奔才会发出的引擎咆哮声。刘大刀手上的动作僵住了，他狐疑地看向紧闭的铁闸门，砰砰砰，外面传来了3声震耳欲聋的砸门声，整扇铁门都被砸得凹陷了进来。刘大刀，给老子滚出来接客！听到外面的喊声，刘大刀先是一惊，随后脸上浮现出狂喜，他指着我的鼻子大吼：老东西，听见了吗？我老板王家村一霸赵老虎亲自过来了，在这方圆100里，赵老虎就是天。你的强哥要是敢出现在这儿，我老板能把他直接剁了喂狗。刘大刀一边骂一边屁颠屁颠地跑过去按动卷帘门的开关，门缓缓升起，几个满脸横肉手里拎着开山刀的壮汉簇拥着一个披着黑大衣的男人赵老虎，气势汹汹地走了进来。刘大刀直接扑过去，指着我大声告状：老板，这老头不仅不买床垫，还找人演戏威胁咱们，说要屠咱们全家。屠我全家？赵老虎手里的折叠刀在我脸上轻轻拍打着。老东西，我赵老虎在这儿干了10年，还没听过这么大的口气。我看着他，只是平静地说：阿强马上就到，如果你现在放人自首，可能还有一线生机。阿强？哪个阿强？赵老虎愣了一下，随即像是听到了什么笑话：你是说那个在省城搞地产的强总？他回头和刘大刀对视一眼，两人爆发出疯狂的笑声。李老头，你这辈子教书教傻了吧？庄总那是天上的龙，会认识你这个土都埋到脖子的穷老师？但赵老虎能在王家村横行10年，不仅靠狠，更靠狡猾。他看了看外面突然变得阴沉的天气，又看了看远处山路上隐约闪烁的灯光，眉头微微一皱。这老头邪乎，为了保险起见，把这车人全部带走，送去后山的老林子仓库。就算这老东西真认识什么人，进了老林子，大雪一封，神仙也找不着。刘大刀立马领会，带着达寿开始强行驱赶老人们往大巴车上钻。大巴车像一头失控的怪兽，在漆黑陡峭的山路上疯狂飞驰。赵老虎和刘大刀坐在最前排，手里握着对讲机，不断催促着司机加速。车厢里几10个老人像被装进罐头里的沙丁鱼，随着车辆的摆动狠狠撞击。老东西，你不是说有人来救你吗？刘大刀回头往我身上踢了一脚。你看看外面，除了野狼，谁会来这儿？我死死盯着车窗外，心里的悔恨像潮水一样翻涌。我后悔为了不给孩子添麻烦而报了这个团，更后悔因为我的坚持，让这些老伙计跟着我一起被转移到更危险的地方。就在这时，大巴车猛地一脚死刹车，差点翻下悬崖。司机惊恐地指着前面大喊：虎哥，路被堵死了！我抬起头，透过挡风玻璃望去，只见漆黑狭窄的盘山公路上，一辆沾满泥水的黑色越野车像一头沉默的野兽，孤零零地横在马路中央，死死挡住了大巴车的去路。越野车的车门缓缓打开，来的人正是阿强。他穿着被雨水打湿的西装，单枪匹马地挡在了大巴车前。赵老虎短暂的错愕后，突然发出了极其猖狂的狂笑：
我还以为带了多少条枪呢，一个人就敢闯我王家村。他抓起对讲机，眼神变得极其恶毒，大吼了一声。刹那间，周围的密林里亮起无数火把，几辆满是烂泥的破皮卡冲了出来，黑压压一片，手里举着锄头和铁锹的当地村民，瞬间像潮水一样涌到了大巴车前，组成了一道密不透风的肉盾。赵老虎嚣张到了极点，大老板是吧？想带人走，从我们全村老少的尸体上碾过去。阿强死死攥着拳头，面对这群拿命耍无赖的法盲，他是个正经商人，根本无法硬闯。卷发大妈看到外面那么多拿着铁锹的村民，吓得像疯了一样扑过来，歇斯底里的尖叫：李建国，你看看你干的好事，你想让我们全死在这大山里吗？人性的恶在这密闭的车厢里被放大到了极致，几十个刚才还吓得发抖的老人，现在全成了赵老虎的帮凶，逼着我向恶势力低头。赵老虎看穿了阿强的软肋，露出了极其贪婪的獠牙。看来是个大老板啊，想把这车老骨头带出王家村。行啊，一口价5000万，少一个子儿，今天连你一块留在山里喂狼。5000万！听到这个天文数字，车里的老人们不仅没有愤慨，反而更加疯狂地冲我吼叫：老李，你听见没？你学生这么有钱，5000万算什么？你快让他给啊！对啊，我们的命全捏在你手里，你不让他给钱，你就是杀人凶手。阿强眼眶通红，掏出手机就要打电话调集资金，可我的心却在滴血。30年前，为了让阿强走出这片愚昧的大山，我瞒着所有人去黑诊所卖血凑学费。我费尽心血培养出来的国之栋梁，今天怎么能被这群畜生勒索？我猛地推开那些撕扯我的老人，冲着车外的阿强发出一声绝望的怒吼：阿强，你今天要是敢掏1分钱，我就死在这辆车上，就当没教过你这个学生！我冲着窗外绝望的怒吼。阿强浑身猛地一颤，眼泪瞬间砸在泥水里。卷发大妈尖叫着：你个老疯子，你想死别拉上我们！导游，快让他闭嘴啊！赵老虎在车外极其嚣张的施压，要想救你的老师，5000万1分不能少。我不知从哪生出一股蛮力，猛地挣脱，冲下了车。我指着人群里一个拿着铁锹的光头汉子，极其凄厉的大喊：王二狗，你眉毛上那道疤是8岁掏鸟窝摔的！拿着铁锹的光头汉子浑身一哆嗦，咣当一声，铁锹掉在泥地里。当年你娘的肺痨，是谁大雪天背着他翻过2座大山去的医院？我没有停下，指着另一个举着火把的大汉：还有你，赵铁柱，92年发大水，是谁拿命把你从河里捞上来的？你当时发誓长大要当个好人，30年了，你们就是这么当好人的？拿着刀给这个流氓当看门狗，来敲诈我这个半截身子入土的老头子。一声声泣血的质问，像鞭子狠狠抽在这群暴徒脸上。赵老虎根本不知道，我这个穷老头30年前在这里种下过多少善根。他气急败坏地挥舞砍刀：都他妈愣着干什么？给我上！就在这时，人群后方，一个拄着拐杖的老村长老泪纵横地推开人群。谁敢动李老师一根手指头？他扑通跪在我面前嚎啕大哭：造孽啊！真是李老师，你们这群瞎了狗眼的小畜生，那是咱们王家村的活菩萨啊！老村长这一跪，瞬间击溃了村民的心理防线。王二狗狠狠扇了自己2耳光，哭嚎着转身，死死挡在了大巴车前面。紧接着，赵铁柱也扔了火把，转身瞪着赵老虎。不到1分钟，几十个被当成肉盾的村民全部倒戈，自发手挽手，将大巴车死死护在中间。车里那些刚才还逼着我交钱的老头老太彻底看傻了眼。苦心经营的铁桶阵瞬间瓦解，赵老虎的眼睛彻底红了。全他妈反了是吧？老子今天就让你们知道谁是王法！他彻底狗急跳墙，猛地掏出一把自制土铳，对着车顶直接开了一枪。震耳欲聋的枪声在车厢里炸开，老人们吓得全部抱头鼠窜，死死缩在座位底下抖成了筛子。赵老虎知道自己插翅难逃，必须抓个人质。他上车一把薅住了那个骂我最狠的卷发大妈：救命啊！别杀我！卷发大妈发出杀猪般的惨叫：都别动，谁敢上来，老子一枪崩了这老太婆！赵老虎歇斯底里地冲着车外的阿强大吼：5000万现金，再准备1辆加满油的越野车，5分钟见不到车，老子让全车人同归于尽！卷发大妈哭着冲我磕头：老李，救命啊！快让阿强给钱！就在这时，远方突然传来一阵刺耳的刹车声，一辆挂着特殊牌照的白色轿车冲散了外围的村民。车门打开，一个挺着啤酒肚的男人走了下来。躲在车门边的刘大刀就像见到了亲爹，连滚带爬扑过去大喊：王老板，您可算来了！这帮刁民要造反啊！来的人正是赵老虎横行霸道10年的保护伞王老板。阿强死死盯着他：王老板，
赵老虎持枪绑架勒索，你不抓他？王老板打了个哈哈，开始和稀泥。哎呀，什么绑架勒索？我看这就是普通的旅游纠纷，游客不想给钱，商家情绪激动了点嘛。王老板嚣张地点着阿强的胸口，倒是你，煽动村民堵塞交通，立刻让你的人散开。这辆大巴车由我带回所里慢慢调查，这招极其阴毒，只要车进了他的地盘，是死是活还不是他们说了算。王老板借着转身，对着车上的赵老虎使了个眼神，只要车开走，今天这事我保你平安落地。卷发大妈还在绝望地哭嚎，车厢里的老人们满眼绝望。我指着王老板怒骂：朗朗乾坤，你竟然和黑恶势力沆瀣一气，你对得起老百姓吗？王老板冷笑一声，极其嚣张地掏出一副手铐，老东西，在王家村，老子说的话就是法。你煽动闹事，我现在就先拘了你。阿强嘴角勾起一抹冰冷的嘲讽。王所长，你真以为这王家村的天，你凭一只手就能遮得住？阿强缓缓抬起手腕，看了看手表，时间差不多了。话音刚落，一阵极其恐怖，甚至让整个大山都在剧烈颤抖的轰鸣声从山道尽头猛地炸裂开来。几十辆重型防爆装甲车瞬间将整个夜空映照得如同白昼，车身上那几个刺眼的白色大字：京海省厅扫黑专案组。全副武装的专案组成员如潮水般涌出，瞬间锁定了全场。王所长结结巴巴地迎上去：首长，我是旅游所的，这都是误会，你的问题我们已经立案，带走。王所长被死死按在地上。看到这一幕，车厢里的老人们全都被这从天而降的震撼场面惊呆了。可就在这时，被逼上绝路的赵老虎发出了极其疯狂的嘶吼：都他妈别过来，再过来大家一起死！眼看保护伞被当场拿下，赵老虎彻底疯了，他一脚踢翻了大巴车过道上的备用汽油桶，刺鼻的汽油味瞬间弥漫了整个密闭的车厢。他一只手死死勒着卷发大妈的脖子，另一只手极其疯狂地按着打火机。省厅的又怎么样？老子烂命一条，今天拉着这一车老骨头陪葬，值了。原本以为获救的老人们瞬间坠入更深的18层地狱。就在这极其窒息的僵局中，我默默地冲上车，挡在了赵老虎那极其危险的打火机面前。我的声音平静的没有一丝波澜：赵老虎，你真以为点下去你就是条汉子了？你老婆前天刚在省城医院生了个儿子吧？你猜猜，你这一把火烧下去，你的仇家会怎么对待你那刚出生的儿子？这句话一出，赵老虎那疯狂的眼神瞬间出现了极其致命的破绽。你他妈怎么知道我儿子的事？赵老虎浑身猛地一颤，声音里第一次透出了彻骨的恐惧。我死死盯着他，继续用极其冰冷的言语击溃他的防线。阿强能在王家村白手起家做到100亿身家，你以为他查不到你的底？你一死，你那点黑心钱全部被没收，你老婆孩子连明天都活不过。赵老虎大口喘着粗气，按着打火机的大拇指开始剧烈的颤抖。而就在他心神大乱，注意力完全被我吸引的这极其短暂的3秒钟里，车外远处的高地上，狙击手的十字准星已经透过碎裂的车窗死死锁定了他的手腕。老头，你唬我，我杀了你！赵老虎歇斯底里的大吼，手里的打火机猛地就要按下。砰！一声极其沉闷的狙击枪响，划破长空，一发穿甲弹瞬间击穿大巴车的玻璃，精准无比地打爆了赵老虎手里的打火机。赵老虎发出一声惨绝人寰的哀嚎，瞬间瘫倒在地。那个一直躲在角落里的导游刘大刀吓得连滚带爬的往座位底下钻，被工作人员像抓死狗一样拽着头发拖了出来。为了立功减刑，刘大刀甚至不顾头上的枪口，疯狂地指着赵老虎大喊：长官，我都招，玉石店里的石头都是他用剧毒硫酸泡的，他还逼着我们给老人的水里下药，他就是个畜生啊！赵老虎听到手下反咬一口，气得大骂：你个狗娘养的，主意全是你出的，王所长收的300万回扣也是你他妈去送的。在刺眼的灯光下，这群极其嚣张的黑恶势力像一群为了抢夺腐肉的野狗一样，极其难看的互相撕咬着。而此时，那个被救下的卷发大妈颤颤巍巍地转过了身：李大哥，老李呀，我错了，我不是人啊！卷发大妈双腿一软，扑通一声跪在我的面前。我刚才猪油蒙了心，我竟然帮着那些畜生逼你，你非但没怪我，刚才还拿命护着我，我这老脸下辈子投胎当畜生都不配啊！车厢里，其他那些刚才对我恶语相向、冷嘲热讽的老人们，此刻也都羞愧得满脸通红。几个老头甚至忍不住抹起了眼泪，连看我一眼的勇气都没有。人性的丑陋与光辉，在这个狭窄的车厢里被撕裂得淋漓尽致。我慢慢抽回被他抓着的裤腿，声音疲惫：你不用谢我，我站出来不是因为你有多值得救，而是因为我教了一辈子书，我的脊梁骨
不允许我向这群人渣低头。阿强踩着满地的狼藉，大步走到我的面前，眼眶通红地看着我。阿强脱下自己那件价值不菲的西装外套，披在我的肩膀上。李老师，学生来晚了。这个身价100亿的大老板当着所有人的面对着我深深鞠了一躬。3天后，王家村的旅游黑幕登上了全国各大新闻的头条。那家极其恶毒的聚宝居黑店被挖掘机直接推成了平地，成了当地老百姓拍手称快的废墟。至于我，阿强本想接我去省城的高分别墅，给我安排最顶级的护工，被我笑着拒绝了。我这辈子就是个穷酸的教书匠。我习惯了早起去菜市场讨价还价，习惯了那件打着补丁的旧中山装。金钱买不来尊严，强权压不弯脊梁。我提着那个缝了补丁的帆布袋，转身走进了清晨熙熙攘攘的烟火气中。这世间只要还有一根骨头是硬的，黑夜就永远遮不住天。